今日的首都北京，披上节日的盛装，雄伟的天安门金碧辉煌。数十万群众聚集在天安门前，等待着祖国隆重的盛典。东西观礼台像伸出的两只臂膀，迎来了我国的各界代表、台湾同胞、港澳同胞、海外侨胞及各国驻华使节和友好宾朋。党和国家领导人一起登上了天安门城楼，胡耀邦、邓小平、李先念、陈云、彭真、邓颖超、徐向前、聂荣臻、乌兰夫等，神采焕发，满面笑容。民主柬埔寨主席西哈努克亲王和夫人，联合政府总理宋双，负责外交事务的副主席乔森潘，黄文欢同志，正在我国访问的赞比亚总统卡翁达的夫人，国际奥委会主席萨马兰奇和夫人，也应邀登上天安门城楼，同中国人民一起欢度节日。上午10时，庆典开始。阅兵式开始。各位主席，庆祝建国35周年，首任部队列队完毕，请立检阅。阅兵总指挥，请就位。同志们好！
这次阅兵是国庆10周年以来在天安门广场组织的第一次阅兵，也是建国以来规模较大、机械化程度最高的一次阅兵。同志们好！这次参加受阅的部队大都是战功卓著的英雄部队。同志们辛苦了！同志们辛苦了！同志们好！同志们辛苦了！同志们好！同志们好！同志们辛苦了！同志们好！同志们辛苦了！请检阅吧，敬爱的邓主席，是您主持军委工作以来，拨乱反正，对部队建设做出了一系列战略决策，部队的军政素质有了新的提高，适应现代作战的能力大大加强。我军正向着建设一支有中国特色的现代化、正规化革命军队的目标阔步前进。同志们好！请检阅吧，这支军队在自卫还击作战中，用鲜血和生命捍卫了国家的尊严、独立和安全，显示了军威国威，不愧为保卫社会主义祖国的钢铁长城。请检阅吧，崭新的面貌，崭新的戎装，一色的国产装备，一样的气宇轩昂。这是红军、八路军、解放军新的一代，这是20世纪80年代的龙城虎将。中国人民解放军全体指战同志们、全国同胞们、同志们和朋友们，在伟大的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35周年的这个光荣时刻，我想为进行社会主义现代化建设，为完成祖国统一大业，为保卫祖国安全而奋斗的同志们、同胞们、朋友们，致以最热烈的节日祝贺。我们的经济获得了空前。邓小平同志在讲话中谈到了中国共产党第11届3中全会以来各项工作所取得的成就，谈到了我国当前的主要任务和对外政策。他满怀信心地说：党的12大提出，到2000年，我国的工农业严重产值
要比1980年翻2番。最近几年的情况表明，这个宏伟的目标是能够达到的。我国的对外政策是众所周知和持久不变的。我们坚决主张维护世界和平，缓和国际紧张局势，裁减军备。首先是裁减超级大国的核军备和其他军备，反对一切侵略和霸权主义。现在国际局势严重恶化，我们必须巩固国防。中国人民解放军的全体指导员务必时刻保持警惕，不断提高自己的军事政治素质，努力掌握应付现代战争的知识和能力。我们主张对我国神圣领土台湾实行和平统一，有关的政策也是众所周知和不会改变的，并且正在深入全体沿广之省的紧看，大势所趋，祖国迟早总是要和平统一的。希望全国各族同胞，包括港澳同胞、台湾同胞和海外侨胞，共同促进这一天早日到来。伟大的中华人民共和国万岁！伟大的中国共产党万岁！伟大的中国人民解放军万岁！全国各族人民大团结万岁！8·1军旗在前面引导，陆海空3军健儿心中充满自豪。他们代表全军广大指战员的心愿，向党、祖国和人民汇报。军事学院、海军学院、空军学院、装甲兵学院、炮兵学院和石家庄陆军学校方队依次接受检阅。党的11届3中全会以来，一个比较完整的院校体系已经形成。经过院校培训的革命化、年轻化、知识化、专业化的人才，已经成为全军各级指挥员和专业干部的主体。纵看一条线，横看一条线，斜看还是一条线。这是钢铁意志的凝聚，这是高度组织性、纪律性的体现。
的指战员不仅有一致的步伐、严整的军容，而且是军地两用人才，具有能文能武的本领。支援国家重点建设、抢险救灾，有他们矫健的身影；军民共建精神文明、雍正爱民，有他们爽朗的笑声。他们是有理想、有道德、有文化、守纪律的一代新人。脚踏祖国的大地，背负着人民的希望。5个步兵方队昂首阔步，威武雄壮。像蓝色的大海，翻滚白色的波浪。年轻的水兵是海军的希望。钢盔闪亮展雄姿，飞将军自重霄入。这支空降兵的前身是黄继光生前所在部队，上甘岭战斗美名扬，如今又成为威震敌胆的天兵天将。这是我国阅兵史上第一次出现的女兵方队。骄傲吧，中国姑娘！我们不仅有3连冠的中国女排，而且有一往无前的中国女兵。
请检阅这支人民武装警察部队吧。这个部队组建以来，为保卫国家主权、保卫四化建设、促进社会治安的根本好转做出了贡献。朝气蓬勃的男民兵，有改革之志、战士之勇，他们是社会治安的模范，建设四化的尖兵。英姿飒爽的女民兵，满怀爱国之心、报国之情。他们是战斗在各条战线上的闯将，建设物质文明和精神文明的先锋。由24个机械化方队组成的雄狮劲旅，展现了我军在建设现代化合成军队中所取得的可喜成就。这是我们的反坦克导弹，它将在未来反侵略战争中大显神威。这次阅兵全部使用我国自己设计、自己制造的武器装备，这在我军的历史上还是第一次。它充分反映了我国国防力量的强大，国防现代化的新成果。火箭布雷车撒下遍地飞雷，叫敌人的坦克有来无回。装甲输送车是输送兵员的战车，又是活动的钢铁堡垒。
我们的新式坦克性能优良，驰骋疆场，势不可挡。我军已由过去的单一兵种发展成为诸军兵种合成军队，军队的武器装备正在向机械化、自行化、电子化发展。我们的自行火炮火力迅猛，克敌制胜，无坚不摧。这是我们的导弹部队，一枚枚岸舰导弹、前地导弹、地空导弹，多么壮观，多么雄伟！这庞然大物，是我们导弹方队的中程导弹和远程导弹。这是我们中国自己研制的导弹，是今天屹立在华夏大地上的一代天骄。我们盼了多少年啊！我们中国终于有了自己的正义之剑，保卫和平之剑。我国战略火箭部队的建立和发展，标志着我们的国防现代化已经提高到一个新的水平。我国拥有核武器，完全是为了保卫祖国、维护世界和平。我们绝不首先使用核武器。
头望，谁持彩链当空舞？一条条彩带牵动着多少激动的心，一道道长虹吸引着多少深情的眼睛。这是我们的空军健儿驾驶的94架战鹰，轰炸机、强击机、歼击机组成楔形的空中梯队，飞临天安门上空。这是我国威震蓝天的空中霹雳，这是保卫祖国领空的无敌战鹰。前进吧，光荣的子弟兵！前进吧，强大的合成军！我军建设正以现代化为中心，在改革中前进。起来了，千万支和平歌，它从孩子们的小手里飞起，从母亲的怀抱里飞起，从插满9月菊的摇篮边飞起，从高耸的华表旁飞起。黄绿青蓝紫，五光十色，争艳斗奇。我们的事业蒸蒸日上，我们的前程如花似锦。祝我们的祖国万紫千红，总是春。